我们开封荔枝樱桃泡酒，里面有一些细小的果肉碎屑，不是絮状形态，而且没有异味，是荔枝泡酒中正常出现的。大家自己泡的话也不用担心。酒体是明亮鲜艳的橙黄色，比较少见，也非常漂亮。入口是樱桃的酸甜，随后是荔枝的甜，回甘是荔枝的果香，酒的鲜爽略带着微微的刺激口感。与单独的荔枝或樱桃泡酒相比，口感的层次增加了许多。樱桃和荔枝的果味在口腔中交替的轻巧的味蕾，内敛而又不张扬，既融合又互补，恰到好处，十分美妙。荔枝樱桃泡酒，个人感觉是5星。